好，说到离不离谱，来看看这种情况。因为菲律宾媒体一大早呢，前往了渔业署拜会。那么除了署长亲自出面之外，还有十多位外交部的渔业署同仁共同接待菲律宾媒体一位摄影记者。对，你是主角嘛，对不对？是。OK。渔业署长沙之一热情伸手要招呼，一时间却找不到菲律宾媒体身在何处。原来现场只有一名 GMA 电视台的摄影记者，就算没有文字记者发问，渔业署还是大阵仗接待。上眼望去，署长身边除了有外交部派来的船艺，加上公众会和国船司，一共有五位随行人员。渔业署则有渔政跟远洋等处事，共十多个人出来接待。虽然外交部强调这只是礼貌性接待，但也形成了署长带头迎接艺人媒体的独特形象。What is the BDR purpose? What is do? 在评估的时候，我们没办法取得渔民最精准的位置，那因此用这个方法来处理啊。特别是枪击之后，完全去不去了解说到底有没有人受伤亡哈，所以我觉得这是可以值得检讨的地方了。菲媒一开口只问我渔船上航程记录器 VDR 的用途，也质疑准确性，渔业署只好现场秀出设备一一解答。只是菲国扫射我渔船，沙之一只用值得检讨四个字向菲媒传递讯息，就像我官方接待外宾姿态似乎太客气，就怕等不到菲国对等的尊重，平行调查先疏散沟通层级的起爆点。这些我想求转 SN 小组采访报道。